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我们的 Les 没错啦。那我今天呢就是拍一个久违的 B-box 影片，没错。那我今天要拍的主题呢就是弹舌的最高境界，没错，你没有听错，就是弹舌的最高境界。然后我再让你们知道，只需要一个舌头就能弄出很多不同的音效，变换和多样。So let's go。Motherfucking animal to open.好了，那今天的影片就这样了。如果你们喜欢类似这种 B-box 的影片，可以在下面留言。然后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。记得要订阅，好吧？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最近我的订阅数一直停在一样的地方，不然就没有上没有下。所以记得要订阅，好吗？然后，如果想追踪我更多的动态的话，可以去 follow 我的 Instagram， 我会放在这边。OK，So，各位红粉们，拜拜。